大家好，我是沈医生。经常感觉喉咙里有痰，怎么吐也吐不完，睡觉时还会经常打呼噜，吵得人睡不着觉，这都是因为体内有湿了。今天给大家推荐一个张仲景除湿圣方，驱除全身湿气，化金肺中顽痰，巧治睡眠打呼。你知道吗？体内湿气大，不仅会导致心慌、头晕、头发、脸上爱出油，早上起来脸面浮肿，以及嘴里黏腻、不想吃饭、经常腹胀、消化不良、大便发软不成形等症状外，还会导致咳嗽、咳痰、痰多吐不尽，以及睡觉打呼噜、呼噜声震耳欲聋，吵得身边人都睡不着的情况。而脾主运化水湿，中医认为体内湿气大，通常提示脾虚了。因为水湿凝结就会形成痰，所以不出水湿，痰就吐不完。另外，脾虚湿气大的人通常体型肥胖，舌头胖大，还有齿痕。睡觉时舌头堵住气道，就会打呼噜。所以我们要做的就是健脾除湿化痰。接下来给大家分享一个方子，可以除去全身湿气，清扫肺中顽痰，化解睡觉打呼的症状。那就是五苓散。五苓散有茯苓、竹苓、白术、泽泻和桂枝等诸多利水渗湿药配伍而成。像泽泻、竹苓、白术、茯苓都利水渗湿，其中泽泻和茯苓、竹苓经常搭配在一起使用。另外，茯苓还可健脾，因此这三味药专门治疗脾虚、体内湿气大所导致的种种症状。其次，白术还可以补气健脾，因为水湿排出体外，除了需要脾运化水湿的功能外，还需要气机的推动。白术刚好健脾又补气，标本兼治。最后，桂枝辛热，可补火助阳化气，使膀胱气化有力，将水湿转化成尿液排出体外。诸药配伍，共同起到利湿行水、化除一身上下的湿气的作用。另外，如果气虚严重，经常出汗，抵抗力下降时，可加黄芪当参，补气益气。总之，具体该怎么治疗，因人而异。我们在服药前需要弄清是自身症状，并且日常生活中要注意，不要经常吃些寒凉的东西，以免伤及脾胃。